大家好，我是 QB 啊，今天是来讲一下买到洗衣力瑕疵床垫的全部流程哦，全部的记录哦。那大家有可能前面的影片没有看，没有关系啊，我这边会一次性的全部讲明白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当然，这部影片还是要有一个开头的提醒哦。本部影片是为了促进社会公益让大家知道自己作为消费者。买到瑕疵品的时候，要如何保障自己的权益啊？所以本部影片没有不良引导，对不对？现在要像中国一样了，要把这个事情前面的备注讲清楚啊，也不是要去说诽谤或什么损害商誉啊，我只是把这个事情说出来啊。这一件事情之所以要说出来，也是为了保障各位消费者的权益，促进社会的公益，好不好？这样讲大家都明白了啊。好，那首先呢，先讲一下我在洗衣力的床垫啊，就是洗衣力买床垫，对不对？买了一个所谓的名家系列 Beautiful Sunshine 中文翻译叫璀璨阳光哦。这张床价值71303，71303的一个洗衣力的床垫。遇到的问题就是，他们的展馆躺的时候觉得这床不错啊，很舒服啊，结果一送来第一天就觉得躺得怪怪的，第二天就发现问题，第三天就回报了，所以等于是刚送来这张床就出事了。我觉得我躺的很明显的问题就是这个床它的高低落差，中间很凸，下面很凹。其实除了下面凹之外，下面这个地方都是凹凸平，跟山丘一样啊，很离谱。所以呢，我怎么做？我就立刻的去反馈嘛。第三天的时候打电话，但是呢，他说现在排不出人手，要等到下周二。那时候是星期五跟他谈星期五立刻打电话嘛所以等于是礼拜二送床来，礼拜三的晚上就发现，第二天晚上真的觉得这个床一定有问题找出问题。再隔天礼拜四给他打电话，床有问题他就说好，那我要场勘，当然场勘不会立刻看。他会排一个时间，就到下周二。那这一段时间是怎样？我就得一直去躺这张破床，一直躺这张瑕疵床那你就觉得7万块的洗衣力床垫，难道它就只有这个服务品质，它就只有这个态度吗？7万块的床垫，难道可以一开始就买到一张有瑕疵的床，对不对？就买到需要等一个这么长的流程的一个服务吗？没错，7万块就只能买到这样的服务，好不好？这就是事实，就是如此我不想多说什么，这个评断就给大家评大家心中有一把尺嘛，自己有自己的判断。反正呢，我只能说7万块，我最终就是买到这样的床垫的品质和这样的服务。我只能说我遇到的情况就是如此事实就是这样子。我其他的我不好说，好不好？那现在是这样的一个情况，没错，现在就是这样的一个情况。那这张床垫可能坏的原因就2个啦。第一个原因就是它在运过来，它有可能制造的时候本来就有瑕疵，运过来的时候就是一张坏床嘛。第二个原因，我觉得有可能是我家的楼梯转角，它在转进来弯的时候，这个床垫呢需要弯折一下。我在想是不是有可能这个弯折导致这个床垫坏掉？但是这时候如果是因为弯折坏掉，那其实这时候也会发生一个很奇怪的事情，因为呢，洗衣力的床垫呢，它也不是独立筒，它是一个比较像连结式，但他们等于是改良的连结式的弹簧床垫。那里面的弹簧呢，他们是用钛的，他们这边有一个徽章是用钛的意思。那你也知道，如果它是用钛的弹簧，它的弹性是很大的不是说真的一弯折就会坏，也不是它的应力没有做到这么夸张，因为它里面不是玻璃做的，它是钛的弹簧做的一个类似连结式的一个设计正常是这样子。但是呢，我那个楼梯口它有可能就是弯了这个10度20度的一个小弯，我认为是一个小弯但是这个床垫很明显它就坏给你看。所以不管是它本身就有问题，或是说真的是因为搬运过程弯了一下导致它这个床垫故障，我觉得以这个7万块的品质来说都很不合理。这个我不好说啦，但是如果它是本来就坏的，我觉得它品管肯定有问题嘛它的品质有这么不稳定吗？这7万块
的品质这么不稳定？它一个这么老牌的一线床垫品质这么不稳定吗？第二个，如果真的是它来的时候才坏掉，就是它搬运的过程才弯折才坏掉，那也很不合理，是因为它是主打一个钛的弹簧哦。那如果它真的是用钛的，因为它上面是这样写嘛，或者说它如果宣称是这样子，它用一个钛的弹簧，结果它这样一弯就坏，你会觉得这个很不稳定啊。哦，像现在其实眼镜也是主打钛的哦，有些眼镜的镜框是跟你说，我们钛的镜框很稳定啊，这个可以弯折的哦，不用担心嘛。正常大家对钛的品质的要求就是这样子啊。没想到洗衣力给出一个答案，告诉我们钛的弹簧呢，其实好像也就这样子哦。我只能说，事实的判定好像也就这样子哦，没有办法说给大家一个很好的品质保障，那最后结果就是坏的嘛。啊，我只能这样说啊。我来前情提要的人，来我们继续说。那场刊到星期二，我现在已经被迫躺这张床快1周了啊，其实就是1周了，因为星期二运过来嘛，到下个星期二已经过了1周咯。那这时候发生什么事情？他就来场刊嘛。那场刊是怎么看的？他说这个问题是这样子啊，因为他说中段的弹簧有做特别的加强，所以中间比较高是正常的。我觉得这个新床睡的有个很大的问题，就是它的中间，如果把它这一张床分3段的话，这中间特别的凸啊。他说这是正常的哦，为什么？因为我们中间有做加强支撑。新床凸很正常哦，所以场刊觉得中间凸很正常哦。问题是中间其实大概是高2公分，高这下面2公分。你想嘛，一个床垫凹陷大概就是3公分到3.5公分，那就是严重凹陷了，对不对？就该换了。但是呢，它的设计说我们中段做加强，所以中间凸2公分很合理啊。问题是中间如果高2公分，那你的脚放在下面有多不舒服啊？他完全，我不知道他们这个设计，反正他们场刊人这样说，我也觉得很离奇啊。他们居然会觉得架高低落差2公分是很合理的事情哦，反正他们是说合理啊，但我说实在，躺起来就是不舒服哦。甚至如果你侧睡，我侧睡的话，每晚上起来膝盖都是痛的哦，早上起来膝盖都是痛的。那他们说这个是合理的啦啊，我只能说他们是说合理的啦，所以他们不会说上下的高低差哦。洗衣力床垫，他们说他们不量上下的高低差，因为他们觉得中间本来就是凸的2公分也合理，在他们这个床垫的设计范围是这样子。那就算只量下半部分的部分，那这边下半部分，其实我跟你讲，这一条它也有高低落差，那量大概有一个点是0.7公分，有一个点是误差1公分，光横的也有误差哦。不说他们其实上下部分有误差高低落差2公分，我觉得都不能接受，就你躺就是不舒服啦。那我们就先不谈这个问题，我们跳到第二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就是这个中间有高低落差吗？它是怎么量？它就是拿一根棉线，两边绑铅块，再量中间的这个高低落差，其实就是只能量凹洞啊。他讲的很明显了，他就说我们这个公司的制度做量凹洞这样。那量凹洞发现，这边中间下面其实也是有0.7公分的凹洞和1公分的凹洞。然后说这个东西是这样子啦，因为我们生产的流程本来就会有一些误差嘛。他觉得呢，一张新床有0.7公分和1公分的误差也很合理，所以也不算瑕疵，也不能退。真的，我这两个讲起来，我自己都觉得很荒谬。但是事实就是，我只能说，他现场跟我就是这样讲。他说，中间本来就是做中段的加强支撑，所以呢，中间高2公分合理。他也不会去量这个部分，因为他觉得这就是他们公司的合理设计。因为我知道，像席梦思也有做中段的加强支撑，但是他们很明显的不会让你睡起来下面是凹陷的，中间是凸的。他们加强支撑，他们的席梦思的加强支撑是中间也是平的，但是你睡起来这边的弹簧它会比较挺，让你的腰能托住。这个加强支撑也就算了，我就可以接受。但是你整张床是中间是像山丘一样挺起来，像针灸一样挺起来，说高2公分也合理哦。他说因为他是说，因为新床它的时候，它的状态就是这样子啊，你要再躺，
躺到它变平啊。他说你躺久了，它中段就会变平。所以我一开始还要养这张床，我现在拿到这张床的时候，还不是最舒服的时候，我必须把它中间的床睡到平了，我膝盖才不痛。这就是习毅力讲的话，我真的不，我就是讲事实。虽然你觉得我现在讲的这些话听起来这个真的脑袋都不能接受，那很正常，因为我也不能接受。但是呢，我只能说，我听到习毅力常看的，他就是这样子跟我回应的。我只是这些我个人觉得很离奇了，但事实就是如此，没有关系，我们就讨论我们就是把事情的经过告诉各位，各位自己评断，好不好？我觉得大家都是理性的人，都想一下，如果你今天遇到这个情况，怎么解决嘛？我们来想一下，作为消费者要怎么捍卫自己的权益。所以呢，我其实有在查一些法律，我就想说，不对啊，我在展览馆躺的时候也不是这样坑坑巴巴的嘛，这个下面都是 0.7 的凹洞，公分的凹洞，上下落差2公分，这哪叫合理啊？我如果在展览馆试躺的时候是这个品质，我怎么可能买？我是白痴吗？对嘛，不可能嘛。问题是这时候他说，这就是公司的规定啊。我就想说，公司规定它有大于台湾的法律吗？台湾的法律我特别去查，388条有一个叫货样买卖。我如果有一个样品在我面前看，是不是？我其实不是法律专业的啊，我只是因为今天买这张床垫，买了习毅力床垫之后，就开始钻研法律，学习法律知识了这也是不得了，真的买东西买到需要去研究法律的知识，因为他会怎么说？这就是我们公司的合理设计，这是我们公司的制度，他只会跟你讲公司好像没有台湾法律，台湾没有法律这样，很夸张。然后我就想说，如果388条是这样，你总要拿出我们消费者会有合理期待。我们当初试躺是这个感觉你现在回来给我新床是这样子，中间这么高，下面有凹洞，有符合消费者的合理期待吗？跟货样买卖的这个品质有相符吗？我们当初既然有试躺，你就要给我试躺的品质嘛。你可以说，我们新床的品质比试躺的品质更好，那合理啊，因为我们这是新床。你不能说我们新床的品质躺起来比试躺还要难受你怎么接受嘛？那我还有特别问我当初卖我的那个销售好像是另一位销售反正就是习毅力的销售，就说为什么这个新床会这样子呢？为什么中间会这么凸嘞？他就说啦，有2个可能原因，他们展览馆那边呢，有可能是旧的款式那他们这个新床是有改版过的。第2个原因是因为他们的展览馆呢躺的人也比较多有可能就躺平了。新床是新的嘛，所以它中间就是凸的。反正很离谱我之所以买习毅力的床垫是因为我希望买到一张好床我之前是买宜得利躺3年就出现中间就凹陷，中间凹的非常明显。我就想说好啦，我不想再耗，我就买一张比较贵的床。但是大家都说什么1分钱1分货，我买一个贵床，你给我一个好的品质，我躺得久，我腰舒服，我这个晚上睡起来不会背痛，那我也可以接受。那7万块就花下去嘛。结果7万块花了，买不到我想要的品质，也买不到我想要的服务。这就是习毅力给我的答案了那现在听起来是不是他们都说这个下面凹个 0.7 凹个1公分都是正常的？虽然我买到第3天我就立刻跟他回报这件事情，他们1周就来看了，但他也跟我说这样的凹洞是正常的。我不知道大家觉得如何，反正我觉得很难接受，没有办法接受。也跟我说中间高2公分，低下面2公分，这是合理的就是中间高低落差2公分，合理，这是公司设计公司他们本来就是这样设计，都不觉得台湾的法律要求这个样品买过来跟新品他们的品质要保持一致，没有我们公司规定后面我刚刚大概讲一下这个法律他就跟我说，我们尽量还是用公司规定来看没有就至少还没有暂时要走到法律那一步了。我觉得其实没有讲之前，他一直疯狂跟你讲公司规定，他觉得你是奥客。你刚才开始讲可是法律不是有规定商品瑕疵的担保责任吗？消费者的合理期待吗？那货样买卖的这个品质一致吗？你跟他讲了好不好？
场刊的人就会觉得你好像至少懂哦，有 sense 哦，他这时候他的态度就软下来，要不然他没有讲这些，他就是跟你讲，我觉得公司规定啊，你这样子不行哦，他就是这样子。我只能说，所以如果要买11的床垫，我觉得你最好还是有一点法律的知识来保护自己，要不然到时候出事，那对方讲公司规定，那你难道就说，哎呀，公司规定啊，所以有瑕疵的床你也要认？你总要有台湾的法律吧？你总要自己去学习，你只能反正那个场刊的人只会这样跟你讲，因为场刊的是一个主管哦，主管只会这样跟你说啦，所以你只能自己去学一下，按消保法再买洗力的床垫，免得你遇到这件事情啊，我谈了，我谈成功，你谈不一定成功嘞，哦，好，继续讲。这时候好像场刊就要结束了，因为场刊是这样子，你刚刚说哪有问题，他就量嘛，量没有问题他就要走。那你还有什么测量方式确认这张床真的没有问题呢？它其实就2个测量方式，一个就是棉线两边挂那个叫什么，两边挂有重量的物品正妥，就一个铁块这样，量中间有没有凹洞。还有一个方法是什么？你的手，来我示范一下，它会这样压有点像 CPR 的压法，它会去压这个弹簧有没有异音啊？最后是怎样？它好歹压一下嘛，因为我就既然跟他要求，我跟他说，那你还是检查一下这张床有没有其他问题吧。他说好，那我就检查一下。他就随手压了中间的弹簧，就是正中间，弹簧发出非常明显的异音啊。我跟他讲说，可是我睡觉的时候呢，发现这个上半部分其实非常明显。他一开始就说没有啊，中间有异音，他就一直压。他其实很简单啊，他先压有声音，他就叫你躺上来，让你翻滚。如果你翻滚也有异音，他就把手机录起来，他手机会从远到近，就是把你翻滚的样子拍下来，再把异音的样子录下来。他为什么要这样做？因为他要回报给国外的公司啊，他要7天的工作天。你这张买到瑕疵床，场刊等了7天，那要等他回报等7天，所以你这张瑕疵床要先再躺个14天啊。这中间呢，对不对？如果你没有多余的床可以躺的话，那你就只能跟这张白痴的瑕疵床号了。你就觉得这样的品质、这样的服务很离谱，但事实就是如此。他说他要处理的时间，你买7万块就只能这样的服务，好，就这样。OK， 你买洗衣的床垫，其实不管是7万块还是你买到30-40万，他有他们的服务流程啊，他们就是有流程要跑，那你就只能躺瑕疵床一直躺下去啊，那没办法啊，公司规定嘛，他就是这样讲。OK。那我们发现中间弹簧有异音 ，OK， 我跟他说这边我枕头旁边也有异音，非常明显 ，OK， 录下来，他也听到，他哑口无言啊，因为他前面跟我讲说凹洞0.71公分合理啊，中间高2公分合理，我不知道为什么他们公司合理啦，但是说作为一个普通人来说，作为一个买床的人来说，买床垫人来说，我觉得很不合理。但他们说公司的规定，他们说合理。原本要结束了，发现2个弹簧的异音超级大，好不好？这时候呢，发生了事情，好啦，他说不下去嘛，因为弹簧这个声音这么明显。其实很奇怪，一个钛的弹簧，这可能发出这么大的声音。那不是说我躺了3年5年，躺到弹簧真的出事。我是买这个床垫，买到第3天就立刻回报，不是3年，是3天啊！3天这个床就有异音，非常厉害，洗衣力啊！总而言之就是这样子，那就把这个录下来嘛。那如果你有看我前部影片，你也知道，这时候是临近春节的时候啊。这时候就过了这个春节啊，除了一方面是外国公司的7天工作天处理时间，再加一个春节，现在时间大概来到了2周后了啊！现在时间是2周后，2周后吗？对，因为加前面1周是先躺3天，4天4、5、6日1、2，6天后，是吗？好了，不算那一天了，5天后来场刊。先躺2天，5天后来场刊，这样不7天吗？春节又过2周嘛，现在是第3周的不知道几天了，第3周的第3天或第4天了，第3周的第2天还是第3天了。
反正现在等于是过23天、24天了。我跟这张破床号，这张瑕疵床啊，不能讲破床，太难听了。虽然它是事实，但不好听嘛，对不对？我只能说它有瑕疵啊，瑕疵很明显啊。一张有瑕疵的洗衣力床，我跟他已经躺了24天了，23天、24天。我昨天接到了那个厂刊的来电，他说总公司也认定啊，这个床确实有问题，但是以我们公司的制度来说，现在又跟他讲，又是公司的制度咯，就跟他讲说，我们通常只换货，我们的保固呢只支持换货。跟他讲说，问题是我今天这张床是买回来就有问题的啊，对不对？那这时候应该是要照民法359条哦，货物的瑕疵担保责任，我可以主张消灭契约啊，我可以主张退款。他当然就继续说，不对哦，这是床铺你买了这个东西哦，公司规定你可以换货，保固说可以换货，但是我们通常不让退的啦，或者说你可以换一个组合床，就是说你如果真的是觉得，如果是因为搬运的问题导致它床的问题是搬运根本就不应该导致太的弹簧出事啊，我只能说是这样的。反正他你要么换货，要么反正就不给你退啦，说你退货很难。那这时候就像我前面讲的，如果你跟他讲公司制度，他永远是这一套逻辑，我们公司制度是这样子，所以你不能退，我们只能换。我就跟他讲得很清楚。然后我现在跟你讲民法啦，民法就是说，如果瑕疵货物有瑕疵，我本来就有权主张退货啊，本来就是这样子的啊，这是法律保障我的权益啊，消费者的权益啊，我只能这样讲。我刚才讲得很清楚，如果这张床我躺了5年，我当然没理由说我要退货，我不是躺这么久啊，我是躺了第3天我就发现这张床确实有问题，我就立刻要求我要退货。这样的服务，这样的品质，我不能接受，因为本来消费者本来对于一张新床就有合理的期待嘛，更何况它的售价，台湾的床，一般的床垫一张就是1万块、2万块嘛，一般的台制的床垫常见的那些品牌一张就是1万、2万这种 king size 的，这个6x6.2的床就是这个价嘛。如果你今天卖到7万块，消费者是不是有合理期待？你要有跟这个价格一样的品质、一样的服务，所谓的1分钱1分货啊。如果你7万块的床垫，我既然刚买回来就坏掉，这样的品质我不能接受啊。还有你拖了1个月才可以换或才可以退的这个服务，我也不能接受啊。或者说洗衣力，你不管买到的品质或买到服务，我觉得都没有符合我消费者想的1分钱1分货的这个标准，那我说实在我就只能退。我只能跟你说，法律就是这样子。说好，那今天如果你这样讲，你也担心你的这个搬运过程有疑虑的话，那我们就帮你特案处理。那你可以退嘛？但退货呢，是不是？因为买这张床的时候呢，送了2个枕头，1个保洁垫，搬这张床还有运费啊。这时候还有一个很离谱的事情，大家听我说，那2个枕头3000块。保洁垫1680，加起来现在4680。搬这张床不是还有运费吗？这个运费是来一趟过来收2000，再把床收回去再收2000，所以运费是4000块。我不知道大家听到觉得怎样？我觉得很离谱。为什么这个东西是来一趟，光过来就要收2000，再走又要收2000，总共收4000块？我不知道谁家的货运是这样收啦，来算一趟，回算一趟，而不是来回算一趟。反正呢，他就说，他们是外包的物流啦，反正就是这样子负责。可我觉得很离谱，他是来算一趟，回算一趟，而不是说来回算一个 run。他是这样跟我说，他们就是这样配合物流的，他们就是这样收费的。你会不会觉得像被坑？我的感觉，我的感觉就像最近的那个新闻啊，收到天价拖吊费啊。那怎么办？总要给他拖啊！我不拖，现在已经是等于是我要退款，就只能接受这些不合理的条件。但是我说实在，我也不可能完全的接受。我跟他说，那我这个价格可以谈吗？像你知道这个床这个床垫其实原价是这个13万了，最后打折打到7万，所以它的标价跟它实际的售价是 different 的，是完全不同的。那我就说，那你可不可以帮我谈一下保洁垫和这个枕头价格可不可以谈？
啊，其实虾皮卖5折了，虾皮有人有可能拿到了也用不到，说实在，它的枕头我觉得躺起来也不舒服啊。总而言之，虾皮就是5折卖，他也帮我谈到5折，说那我们就讲5折行不行？我跟他运费说，那我们有没有办法一人负担一半？哦，最后他跟我说谈到3800嘛，最后跟他说3500啦，好不好？3500可以。他运费是这样，来算一趟，回算一趟，一趟2000，所以2倍4000块，我觉得非常离奇啊！我只能说非常离奇，我不能接受啦。但是呢，他就说公司规定，他们物流就是这样子哦。他们说实际就是这样付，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他们实际是这样付，但就只能这样，好吧 ？OK， 所以我告诉各位啦，我遇到了全部流程，我也没有想要抹黑他们啊。这个事情就是这样子，我所讲的每一句话都是我实际听到的话。如果你觉得很离谱，那就是我当下也觉得很离谱。但是呢，我把他们洗衣粒他们讲的话 repeat 重复的念出来，所以你觉得离谱，我觉得实属正常。但是呢，这就是我买洗衣粒床垫所遇到的事情了啊！我希望各位消费者呢，在买到一张瑕疵的东西，买到瑕疵品，买到一个瑕疵的床垫的时候呢，还是要讲一下法律的嘛，讲一下消费者权益保障的嘛，是不是？当然，对方一定会说，我们公司有所谓的制度，有所谓的规范，有所谓的保固的条款。那你要跟他据理力争啊！你要说台湾呢有台湾的法律啊，不是说公司的制度高于台湾的法律啊，有民法啊，有消费者保护法啊，你的态度要摆出来嘛。像我那时候跟他讲说，我觉得我不能接受，我知道也有相关的法，而且这个东西是这样，你不能讲得很笼统，你连法条都要具体跟他讲啊，具体是哪一条呢？有货要买卖的规定啊，388啊，有物品瑕疵担保责任的规范啊，其实359前面还有大概10几条、20条都有关于瑕疵品的民法都有相关的规定，你要把这个态度摆出来。要不然他只会跟你讲公司规定，至少我遇到的洗衣粒床垫，他们就是这样处理我的我只能说他们就是这样处理我的。那如果你买到的是不是洗衣粒，买到其他的东西的瑕疵品，那你也要知道，有些人就是这样跟你撸嘛，反正就跟你说，反正你不懂法律，我就只跟你谈公司规定，你不管公司规定合不合理，反正我就是这样谈吃定你了，看你如何嘛，你就讲得很清楚。因为我其实是这样子啊，我这个床垫。因为我那时候听他敞开，我就觉得我不能接受。那他们好像现在其实没有要走法律的意思，他们好像要吃定我。有人看我年轻，看我帅吧，对不对？有可能嘛？觉得吃定我也有可能。反正我那时候立刻先回报给他们的公司，叫他们派人铲开。第二个，我直接在他们 Google Map 做一个复评，写的详细。第三个，我直接去做消保会的投诉，直接弄一个申诉案件。那消保会的流程，我其实在当时候都特别去查清楚。流程一就是先投诉一次，然后第2次投诉可以再投诉，这时候可以看你要不要调解。我那时候的想法就是先去消保会投诉，投诉完就调解。调解不行的话，因为10万块以内还有一个小额诉讼的民事法庭啊。我那时候想说，我当然不会请律师啦。如果请律师的话，要看你有没有申請法服资格啊。可是你就算申请法服资格，你请律师大概也要2-3万啊。如果你没有法服资格，你要自己请律师，大概一个律师请过来，一趟案件就是7万到8万，就普通的平价律师就是这样。更贵的律师20-30万也有。但我这张床是71303块，我如果请一个律师，大概就是这张床的总价值所以是亏的。那这请了。打完这个民事诉讼还是亏的，那真的说不上。所以我那时候想的是，我要自己去走消保会的调解，走完之后去走小额的民事诉讼。我那时候已经开始研究法律知识了，除了民法，我还在研究怎么写诉状啊，怎么写答辩状啊。我还在想这个法律上的攻防。但说实在 ，YouTube 找不到啊，我相关资料也比较难找得到。法律上的流程他只会写一些比较简单，什么法官问你这个数字声明，那你想要怎么判啊？反正我想说，哇，这个法律真的很难搞这个事情，就这张床垫，我现在已经快1个月了，
搞了快1个月，现在终于要结束了。当然有人会觉得说，为什么明明是正品，他还要把这个正品卖给你嘞？或者说这个运费1趟2000还要算来回变4000块，这些事情都很不合理，为什么我还要接受？那主要是我一个考虑的点，我真的没有时间跟他耗啊。这个事情很折磨的。极力充电是他们的这个公司员工是有拿薪水的，他们跟你耗无所谓啊，反正薪水照拿。但是这一张床垫，它多耗1天，我就多躺在一张破床上1天，多躺一张瑕疵床1天，我的腰受得了吗？我的健康能受得了吗？那没办法嘛，这是取舍问题。那当然，如果他真的，我觉得我现在付这个3800、3500已经算一个比较好的结果了，至少能退。如果真的还要走调解，走小额的民事诉讼，哇，这样一拖又是2、3个月、3、4个月，或拖个半年，你受得了啊？还要躺一张破床躺半年，你就知道台湾的消费者在捍卫自己的权益的时候，要面临多大的挑战与困难。我觉得这也是台湾可以这个法律可以去修正的点，会不会有一个更简便的方案，或更能保障权益的方案？因为我就算去小额的民事诉讼，我要特别去查之前习一力的被告的案件，习一力通常被告都会请2个律师来啊，那你一个没有法律专业的普通人，要怎么跟习一力2个律师专业律师在法庭上辩护嘞？很难啊！你当然就像我前面跟他讲，你可以说我懂一些法律，我这样跟你谈，但实际上你要怎么跟他谈？他是大公司，你是小虾米啊！你虽然找法服，你找了一个法服2、3万，那就是这样床1半的价格了嘛。法律辅助他就给你补贴，那7万块变2、3万，那个价格对普通人来说也是1个月的薪水，也很高，也很贵啊。所以我后面想的是，其实呢，买这个东西啊，也不用有品牌的迷思啊，也不用说有1分钱1分货，也不用说什么习一力是老牌的床垫，它品质很好，它服务很好啊。因为我目前遇到习一力的7万块的床，我感觉买的像宜得利一样，甚至宜得利还比较好，是因为宜得利不会送来就坏的嘛，不会送来弹簧就有问题嘛，不会送来有高低起伏，中间高2公分，也不会送来说下面有0.7或1公分的凹陷都在合理范围嘛。宜得利都不会这样子，宜得利2万的床都不会，但习一力7万的床会。那你要不要跟他耗？那我还不如买一个平价的床垫，我真的躺3年坏掉再换嘛。我甚至我真的躺1年坏了就换嘛。那我也不用跟他说，我这个7万块买了一张坏床，有保固，但是保固拖了，现在保固已经拖了要快1个月了。现在是这样子，我跟他谈好说3500的费用之后呢，他说星期4就在回电，星期6呢会把床给搬走，给搬货的3500，我再去他们的展览馆去做信用卡的刷退。实际上我还要自己再去买其他的床啊，我只能这样讲，整个买习一力的床、C 力的床就是这么折磨啊！我只能说我遇到的啦，我其实有问啦，我说你们这样的状况常见吗？买回来床垫就是坏的。他说场勘的那个主管就说还是有这样的案例呀，因为这个床呢，他们新床制作完好像也不会让人躺，他就会直接送过来嘛，所以会有买到这种瑕疵品的可能。他估计也觉得不太可能，因为那个转角就坏啊，因为真的很离谱。如果你是宣称一个钛的床垫，为什么会转一个小弯，床垫微微的弯凹一下就坏了呢？反正场勘的人最后都不会都也没提这件事啊。我觉得他自己应该也觉得很离谱，但是我实际上就遇到，这就是习一力床垫的品质。那我最后还是要强调一下本部影片是为了促进社会公共利益社会公众利益，让大家学习消费者在买到瑕疵品、买到瑕疵的习一力床垫的时候呢，是如何保障自身的权益顺利的退货退款。当然现在也没有很顺利因为时间其实也花了1个月，还要被迫买下正品，加上负担一个高昂的运费所以也没有说非常顺利。但是这是我做一个时间的权衡和健康的权衡，实在是没有办法跟习一力床垫继续耗了
哦。所以呢，大家呢，如果想要买洗衣的床垫，是不是你有可能就要事先了解，你有可能会遇到这样的事情，遇到这样的品质，遇到这样的服务。如果你要跟他们的客服谈，跟他们的销售谈，跟他们场刊的主管谈，你最好呢要先去了解一下消保法和民法的规定，特别是瑕疵责任担保，还有物样买卖、货样买卖的相关的法条。OK， 我希望能让你有所帮助啦，好不好？至少你跟他谈的时候比较顺利。但如果说他跟你因为流程是这样子嘛，他既然说公司规定，那你也会遇到，他会跟你说中间高2公分合理，下面有凹洞，凹个0.7合理，凹个1公分合理，都合理。如果这时候你弹簧没有按出异音，那你就要走上调解消保会的调解民事诉讼如果你那一张床买的比较贵一点，价格来到10万以上，那你就不能走小额的民事诉讼庭咯，那你有可能就要请一个7、8万的律师，或者你有符合法服的资格，就可以请个2、3万的律师。但是你就知道，买洗衣的床垫如果遇到了这个故障会有多么痛苦。当然你也可以选择，好啦，那我就照保固走，那我就做换货，但是我个人是怎么想的？我是对他们的品质不信任啊。为什么这样说？因为我一来就是拿到坏的。如果说我真的躺了3、5年，这张床才坏，我觉得合理啊。人为使用，最后导致的一个瑕疵，你还要保固，那我就换嘛。那我觉得拖1个月，你们有处理时间，我内心会比较能接受，因为这个床是因为躺了很久才坏的。但是我今天不是哦，我今天是新床7万块买回来就是坏的，还拖了1个月才处理好当然你能理解我这个心境的差别吧，好不好？把这一件事情分享给各位我只能说希望大家都不要遇到这种事，你遇到了对不对？我打场刊的电话，打客服的电话，打销售的电话，这些洗衣力的联络打了不下10通电话，至少花了好几个小时在处理。更别光说你还要研究法律，研究消保法的规定，研究消费者要怎么捍卫自己的权益，就每天破床躺在这张瑕疵床上，那我的睡眠品质就很糟糕尤其躺在这张床上很不舒服，又会一直想到这件事情还没有处理好，就会一直思维的反复的去消耗、去折磨我只能说真的很痛苦。目前是真的受不了洗衣力的服务和品质退货处理。好了，把这个资讯分享给各位。如果你想要买洗衣力的床垫你可以思考一下嘛，你可以研究一下法律的知识嘛。研究完之后买了你会比较安心要不然你跟我遇到一样的事情，你受得了吗？反正我是受不了我有选择的话，我是完全不会想再遇到第2次这种折磨的事情了，好吧？也大家希望各位可以不要买到瑕疵品，买到自己想要的床垫好了，我是 QB， 如果你喜欢本集的影片，记得按赞、订阅、留言、分享。好，就这样，那我们下部影片见喽，拜拜。大家好，我是 QB 这个片段是我后面在补录的一个片段讲什么呢？讲的是这张床真的有问题而且是很明显的问题，但场刊的主管却看不出来因为我今天把床给带回去嘛，去他们的展馆进行信用卡的刷退。这时候呢，我买的那一张床垫它刚好它的展示品被卖出去了嘛，所以他们这个系列又换一张新床放在展览馆那边他们的店里面。那我就摸，真的差很多。他们讲什么？他们讲说，因为它中间有做填充层的加强，所以会比较凸是正常的。但是我就摸嘛，因为我这张床就像我说的，它中间凸2公分，下面就突然凹了2公分，摸有一个很明显的斜坡。我就去摸他们洗衣力的床，他们中间看起来当然是有凸一点了，
但是凸归凸啊，就像如影片所述啊，左边是他们展馆的新床，右边是我这个故障床，你就可以知道，它不会有中间跟下面突然差2公分的一个斜坡啊。那个主管过来摸的时候，居然说这是正常的，他都摸不出来一个故障的床和一个瑕疵的床，他们这么大的差别怎么会摸不出来？哦，那幸好我还有一个地方就弹簧的异音非常的明显，所以他才说我这张床确实是故障的。那实际上他去拿一个正常的床垫去比对，我高低落差也不应该这么离谱啊。那这个他都看不出来，那我就觉得吉利的场刊的检修是不是他们的流程有很大的问题啊？有问题他都检查不出来，只有很明显的凹陷、很明显的异音都才能检查出来。其实这个凹陷2公分也叫肉眼可见，他居然还说都是正常范围，都说中间做加强，所以就应该会差这么多啊！我都差点要被他骗了呢。我想说这么离谱，他们公司居然说这叫正常哦。实际上我去他们展览馆一看，他这张床也是刚换的，因为他的那个展品被卖掉，就当福利品卖掉了，所以他们就直接换一张新床摆在这。那你要跟我讲这张新床刚摆过来，在这个展店2天，那我摸起来也要凸2公分，很明显啊，没有运过来我的这一张床特别有瑕疵，他们展店根本就没有这样子，所以正常就应该要是展店这样子，几乎是平的，中间看起来有点凸，那也不会说真的凸多少啊。我这张床是中间超级无敌凸，跟下面和上面有一个超级无敌大的落差，我真的觉得太鲁小了啦。真的，你很难相信，商家有讲诚实的话啦，我只能这样说。实际上，这个场刊的人他一定是看过很多张床了，他据他所述也是这个工作做了2、3年、3、4年有了，不知道为什么怎么会看不出来有问题了。啊，我真的觉得像冤大头一样，幸好我这个床最后还是退掉了。当然退掉就退掉了，还是要讲一下。最后还是正品要被迫买下来，还要负担这个很离谱的运费。说实在，就单趟2000嘛，来要2000，回要2000，总共要乘以2啊。他今天不是来搬这张床吗？就问，那你们究竟是拿多少呢？那外包的物流就跟我说，他们搬货的只有拿300块啦，2个人嘛，所以300块对半分啊。实际上拿多少？他跟我说是2000乘以2，4000块。搬家的说，他们只有拿300。问题出在哪？我不知道，有可能搬家的总老板抽非常多嘛，他有可能拿4000块只给员工300，也有这个可能啦。但是我真的很怀疑这个4000块到底去哪里？我真的觉得真的都给物流了吗？他们物流的逻辑真的就来回来要2000，回要2000，我不是说一趟2000吗？我真的觉得这个钱是不是有问题啊？但我说实在，这就是小虾米的无奈啊，实在是没有办法做决定啊！我真的也不想跟他拖啊，拖了，对不对？要走消保，要走民事诉讼，啊，我还要继续躺这张破床躺多久？我就算时间可以拖，我的身体、我的健康也不能拖啊！我总不能继续躺在破床上吧？这就是这样子。好了，这个是后面补录的一个片段，来，大家可以继续看正文哦。那正文关于吉利床垫一送来就是瑕疵的，我这维权记录啊，1个月的消费者自救的记录啊，大家可以看一下啊。喜欢记得按赞、订阅、留言、分享，我们下期见喽，拜拜。